喂，老公。你们又回来这么晚？想多跑几单。饿了吧？嗯，有点饿。我做饭去啊，你先歇一会儿。会明白我的爱，虽然我从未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，不愿放弃你的爱，这是我长久的期待，不愿保留你的爱，那是对他无言的伤害，伤痛的心一片空白，如何面对那迟来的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地